take me home to the place I belong, West Virginia, Mountain Mama, take me home, country road. 当天哦要10几个小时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往七卡山庄，距离登山口大概多远啊？2公里，还有吧？对啊。然后我们现在已经累得要死了。哦，好，往七卡还有1.1K。 登山口0.9。Hello， 你们已经不是保育类了哦。阿高，好。老高，听到请回答。老高，听到请回答。收不到讯号了。才刚开始搭就走散了。找不到人。 好，哦，到七卡山庄喽。我们在那边找位置坐吧。好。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小老弟。这一包正常发挥的话，应该是有10公斤以上。Respect。是罐头。真的好好吃啊！啊，你要吃啊？罐头、干粮、饼干。能量棒。还有水。距离湖泊还有1.2公里，我已经快哭了。好，来到恶名昭彰的湖泊，我现在要上去了。来，卫生纸，来要擦一下。翻过这个山头，据说就会到东峰了。来看我们等一下谁笑到最后啊！哦！好，369山庄到喽。好，我们差不多都已经 settle down 准备好了。然后，先看一下下面。哇，好，369山庄今天住房率大概是90%，非常的满，很有趣。上面还有对联跟横批。来看一下里面。 很像当兵的时候，然后住的那种大楼。这是他的一格啊，一格要3个人。这边还有整体上还蛮大的。
好，我们现在已经离开369山庄，预计要走140分钟，可以到雪山圈谷的地步，然后再走1个小时可以攻顶。Many men have gone. Lay me down in the cold, cold ground. 即将要进入黑森林。 Many men have gone. When they come, I will stand my ground. 快到了，加油加油！加油快到达！快到了，大哥，快到了，哦，快了，剩下1个弯就到了，哦，哎，还有1个弯就到了。 Take away my fear, sweat and blood, hide my veil a tear. 黑森林这个地方真的是怪恐怖了，越走越冷。为什么？大白天怎么那么暗呢？哦，戴墨镜。 Say a prayer for me. 走一走，感觉就好像跟大家都走失了。你知道我在哪里啊？阿诺哥，哦，在那里啊。 And remember 研究木头跟金钱的关系吗？ never more 这该不会是道具吧？ shall I see the sun. For I fell till a gentleman's 他走过来了。阿阳， lay me down 阿阳， in the cold, cold ground. 我离他10公尺， Where the 距离跟他山羊已经过了好一阵子了。然后有些 many 车 men have gone. 都不见了。 Lay me down in the cold, cold ground. Where the many men have gone. Where the many men have gone. 我们离开了黑森林，现在呢要来到圈谷了。哎，圈谷就在我后面，旁边呢就是台湾最高的气象自动测站——雪山圈谷测站。只要是夏天，最低温都比加啦。这是我们最后一组上来的，是吧？我刚看下面好像还有其他小朋友啊，今天小朋友来了。是哦，什么都还没上来，距离差那么远。应该在黑森林被吃掉了。黑山狼要抓走了。好了，应该可以攻顶成功了。没问题，剩下400公尺而已。我现在在圈谷顶了，他在更上面。小景，小景哥。